雪糕，雪糕，清凉解暑的雪糕，真甜啊！1毛钱2块啊，处理啦！太甜了，你说也不知多不多呀？不多。雪糕，卖雪糕啦！是什么声音啊？我听到有人在卖雪糕。哎，虎妮在那呢。就是，咱看看去，走，我们去看看去。雪糕，雪糕便宜啦！大大爷，你这卖的雪糕呀？对呀，雪糕大爷，便宜很呢。你怎么跑到这儿来卖雪糕啦？在那里卖不动啊，没人买。这里有学生路过，所以说他大爷在这里卖。这雪糕多少钱一块啊？1毛钱2块。它怎么那么便宜啊？是呀，这平时都是1毛钱1块的，这今天怎么1毛钱2块呀？我们看看。很甜的雪糕。老板，这过期了没有啊？没有过期。这怎么过期了？是呀，老板你骗人，这雪糕已经过期了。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去年的雪糕。对呀，怪不得你去年的雪糕，你怪不得卖这么便宜。老板，你这样做可不厚道。你说你卖这么便宜，这雪糕都过期了，不可以吃。人家吃了肚子疼怎么办？对呀，那吃坏了，那小朋友拉肚子，你说肚子疼，这可怎么办？这过期了，大爷也不知道啊。不知道，不能卖了，不能卖。啊，你们不要说行不行？大爷给你们2块雪糕行不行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我也不要，不行。哎呀，你们要是说出去，大爷以后说你该怎么做呀？大爷这小本生意不容易呀。不行，反正你怎么说，反正就是不能卖。虎妞，要不然我们把这过期的都给埋了去吧？走吧，给他们我们埋了去。不行啊，不行啊，你冰箱要给我啊，冰箱。哎呀，可不能卖过期的东西啊。